教你最快删除电脑的木马程式流氓软件。首先按 Windows 键加 R， 打入 MRT， 按 Enter， 会跳出恶意软体移除工具，按下一步，选择快速扫描，下一步。软体扫描中只需几分钟的时间，之前帮客户透过此软体扫出50几个木马程式。此台扫描结果没有侦测到恶意软体，如果有侦测到恶意软体，可选择下方的检视扫描详细结果看一下。此软体也会透过微软的更新而增加新的恶意程式，非常的好用。如果你的电脑出现烦人的弹出式广告或怀疑有人监控，可试看看此软体。